可不仅除了视觉重要以外，听觉也是非常重要的。其实，在大多数的时候，咱们都是通过听觉来判断敌人位置的。尤其是在超级对抗模式中，每种职业在释放技能的时候，都有一个释放技能的声音。所以这期视频我们要学的就是通过敌人释放技能的声音，瞬间判断出他的职业以及他接下来的动向。因为超级对抗中一共有8大职业、16种技能，所以老陈的特意打乱了顺序，出了16道听力测试题。接下来老陈就会依次给大家放一个音效，然后在3秒钟之后公布答案。但是无论大家答对还是答错都没有关系，因为只要你看完这期视频，那你肯定能够对超级技能有更深的理解。接下来请听第一题。第二题。第三题。第4题。第5题。第6题。第7题。第8题。第9题。第10题。第11题。第12题。第13题。第14题。第15题。第16题。这儿放置了次元补给舱。这儿放置了次元补给舱。怎么样，兄弟们？通过今天这期视频，以后咱们在听到这些声音的时候，就会变得更加敏锐了。但是接下来还没有完，请听第17题。一个字，绝。